当普通的木工还在用钉子、用螺丝接木板的时候，老师傅却能用这个木头做出来螺丝钉，而且效果跟金属铁的螺丝完全一模一样。你看老木工的手段高不高明，真是让人大开眼界。怎么用木头做出来螺丝钉，木质的螺丝呢？你看老师傅的操作技巧，按照这个方法你也能轻松做出来。做一个十字螺丝，在这个头的位置画一个十字形，画出来这个十字形之后，可以用螺丝刀帮忙拧紧，看到没？十字就做出来了。下面是把这一部分给它做出来圆形，把它的弧度给它打磨出来，中间还需要钻孔呢，它需要螺丝杆，对不对？这个就相当于螺丝头，给它打磨平，中间的位置需要给它穿一个孔，再找一根小木棍，用胶水把它粘牢固。现在是用木头来制作螺丝，这个螺纹已经提前画出来了，给它公丝之后，找一个螺丝钉卡在这个位置，你看一下这个木质的螺丝效果怎么样？直接在墙上边打一个洞，它能轻轻松松的拧进去，而且特别牢固。你觉得制作螺丝高明吗？